大家好，欢迎来到贪婪韭菜。本频道是透过趋势线、支撑及压力的方式来分析个股，个股都不一定会按照这个方式去运行，所以就参考看看。牛市中压力很容易突破，熊市中支撑很容易跌破。目前是什么市场，大家可想而知。也欢迎加入会员，100元是赞助本频道，300元是另有波段个股会发布会员独享影片。大家好，欢迎来到贪婪韭菜。贪婪韭菜，我是 Norray。那现在时间是中午的12:29。然后昨天没有录影片，所以说今天的第一部影片呢，就依然是就是会分享一下我在礼拜五的一些看法。那如果说因为我昨天有直播，那直播前面大致上是你可以跳过前面10分钟，那10分钟到大概30分钟中间哦，那是有一些算是教学哦，一些教学是一些我认为哦，在新手啦，或者说就是也不管是不是新手，我认为比较好做的一些个股应该是长什么样子。对，那大家可以自己去算是参考看看哦。那我们就会连着哦，因为已经走完了礼拜五的晚上的美股的市日嘛，我已经走完了，所以待会一样会来分析，我把它直接分析进去。那我们这边就来看一下，对，就是呢，礼拜四大盘不是往下砸盘吗？结果在礼拜五啦，算是我个人觉得算是礼拜四的晚上这个美股的表现其实是真的不错的不管是纳指还是这个费半都是表现的还不错。对，好像反而就是说，这个金就是一些银行不是说倒闭，好像又好像是一个利空不跌的感觉。对，那整体的大盘在礼拜五呢形成一个好像是破底翻的感觉形成破底翻的感觉。但是在礼拜五晚上就是在昨天晚上呢，然后到现在收盘嘛，然后我觉得自己个人就觉得说，好像怎么感受上期货好像是怎么比较稍微偏空一点点当然可能就是需要消化一些就是卖压也说不定，或是说真的好像有观察到好像没有到那么偏多了比较偏去盘整。但是一样大盘是不是真的形成了破底翻？肯定是啦，我个人觉得肯定是。那再来说第二点这个是我们在礼拜四晚算是下午的时候我录一个影片嘛，我说非常多指数呢在礼拜四破线。那如果说你自己本身有参与市场，那你看的个股也多的话，你也可以发现说很多个股在周四破线。那周五呢周五的行情还把周四的缺口给填起来，但是个股却没有往上涨如果说你有观察到这个点的话没错，就是有一些个股也选择在周四呢这个主力都先跑光光了所以在现在你挑选个股上面一定是之前没有什么涨的，那或者说一些结构上是比较强劲一点的，那是比较有机会的。对，那像我讲的，我昨天在直播讲的那些，其实我个人都觉得说，那他们拉回都还是有机会，因为我也是举了很多很多不同的案例，我不是说单一就讲说这个形态就是长怎样那它就是会怎么样，没有，我们是给大家看可能会成功的那可能之后原来可能是你认为它只是一个短期的休息，那你去提早布局，那结果咧，它最后就给你一个超级无敌大的盘整盘盘个半年、一年、两年，然后最后可能搞不好也没有机会再上去，那你资金就被套在里面。对，所以说我在周四，我应该说在周五的时候就有看到蛮多指数其实是没有站回来的。那在这边呢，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我在这个礼拜四的时候讲的破线的呢，就是这些汽车、橡胶、其他、那塑胶、化工、纺织纤维这个观光族群观光族群在礼拜五表现是不错，但是我自己个人又发现它只是说破线之后又拉回了。这一个它的压力，但它还是没有过压力只是说它的破底翻是不成功的，是不成立的，不像大盘那么强。对，那大盘为什么那么强那对，那你讲一下那破底翻这个食品，我就先把它给删掉，它有点介于中间有点介于破线跟支撑的中间，但就没有很明确。对，那食品股本来就比较少人家去做，对，所以这个就看自己怎么去解读吧。对，那支撑的部分呢？为什么我说大盘能够还是那么强劲？我其实在礼拜四也有讲，红姐有没有讲？反正就是因为目前呢，其实主要的全职有一点有点算是说金融嘛，金融算是蛮大，在台湾算是蛮大，因为以前是蛮大，那后来是电子和半导体是比较就是走出来的这样子所以说目前呢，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在电子和半导体这一边呢是没有破线的，他们真的是突破之后维持在一个就是支撑线上面所以说整个大盘呢，可能你看起来觉得说好像还好吧大盘可能看起来还好，但是你这些个股。我不能说他们会将来到底会怎么样，我没办法给大家一个很明确的一个想法，只是说他们确实像是汽车破线嘛，橡胶破线，那
这个塑胶是没有到那么明确了，我们这边把它删掉。那再来就是纺织纤维也是破线，那光管也是破线，建材营造也是破线，就是突破之后的破线呢，就变成是假突破。那主力想要把它给往下空下去，往下打下去，这个机会都是有。对，那我们的生技医疗呢也是破线，玻璃反而就讲说是破线，所以这些破线的个股，我觉得啦，当然族群可能就是它还是会有特别的表现但是就是有可能会跟着指数去更迭啦。那我个人目前呢，如果说你手上像是礼拜五啦。很风光的是什么？太阳能，你看光电是守住的。好，那再来呢？礼拜五涨是像是上影、亚德克、电机机械。那电机机械里面还有包括储能，对不对？是不是都是像是中兴电、那华城那一类的，是不是表现的也是算还 OK？ 我们有呈现一个破线结构，对不对？这个就是我们可以观察。那网通也是算是还蛮强劲的这个我后面我刚刚才把它补进来。那电子和半导体就不用说，你看一些 IP IP 系制材，然后这一个就是反正。目前感觉跟电油相关的，你看电子嘛，那其他电子光电、电机、机械这些表现都还不错。那再来观察到一个蛮厉害的是，那时候我观察到钢铁跟水泥是在同一天跌的，就是中钢跟台泥是在同一天好像要往下打，但是呢钢铁跌不下去，我不知道钢铁是不是有一些潜在的一些机会啦。好，那金融部分的话是因为跌到支撑，所以我把它放在支撑这附近，所以说挑选个股上其实还是蛮好挑的，因为基本上大家做的单还是。基本上还是在这个电站半导体这一个部分，所以我认为说从这边去找可能相对来说会比较好。那这边的部分是破线的话，可以等它回来，或者是说你就不用管我讲了，你就觉得说自己个股就比较强劲，那就是跟着自己去做就好了，这没什么关系。对，然后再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个点。第三个点就是说，比特币突破盘整区间它是从去年的时候呢跌落下来盘整嘛，那比特币在昨天晚上又在逆势往上冲那币圈的牛市回归了吗？如果说我们以技术线型来看，没错，应该是。有机会是回归了那当然如果说你以消息面来看的话会不会是因为最近银行倒闭那是避险资金灌进去还是说这个 CD 这个币安的这个老板那注入资金注入资金导致因为他原本有一笔资金呢是拿来收购可能这个在这个加密货币市场里面活不下去然后他也有一个比较远的一个方针比较好的有正在做事的一些交易所原来是要买这些然后后面他直接把它全部丢进去这个那就是消息面的话是这样子这个算是比较偏这个算是消息面啊那这个东西算是整个市场面那我自己客人就觉得说我看到的东西是技术面所以刚刚好几个面向有人觉得是这个有人觉得是这个有人觉得是这个那不管怎样只要能够赚钱的话都是好方法对那如果说啦你要等待这个东西出现那它会有一个明确的方针嘛没办法嘛那这个呢银行你能够预测到银行一定会倒闭嘛没办法那所以说我自己个人最终还是靠一个技术面技术线型然后去抓我觉得比较合适一点那我们再来的话我们就来看一些新闻吧那新闻部分我们这边一样简单快速的去讲就是说这个瑞士两个最大的这个银行就是这个瑞银集团UBS 跟瑞士信贷嘛因为瑞士信贷有这个破产的危机嘛是 CS 嘛然后就传出呢就是反正呢，瑞银但是他们的瑞士政府，然后叫他们两个合并但是瑞银不太想要接这个瑞士信贷这个烂摊子大致上是这样子大致上这样子简单跟大家来做这样的说明。反正呢，最终它的这个会不会跌呢？会不会真的就爆掉？我个人是认为，大家不是都说现在会有像2008年金融海啸嘛？那我本身呢，有在听这个，我每个礼拜都在看那个老高就有讲这种。应该说奇异点嘛，不然就说黑天鹅事件，基本上越多人知道就越难发生，对，大家懂意思吗？就是说大家都知道说可能会发生这件事情，大家可能就会开始去一直只是眼睛就盯着这个方面去看，那就不会形成黑天鹅事件，对，所以说我个人觉得我就比较主观意思，我觉得应该是不会发生了。当然，如果说你真的是带一些他的一些交易所比较大资金的，那当然还是得去做资产的只是你是好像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上面嘛类似这样的一个概念好，那我们稍微还是看一下他的一个技术线型吧。这是我们上次讲的，然后昨天在这个讲直播的时候也稍微去提一下我们就是说目前嘛，就是说看到说他的这个低档有爆这么大的量当然呢，爆大量并不能说这个位置就是一个起涨点，你要等他打出一个陷阱目前他打出一个陷阱，我觉得。还有一段时间可能因为它也不是加密货币嘛，加密货币就很简单那目前需要可能几个礼拜吧，打一个 W 还是什么之类的破底翻，目前应该是只能打 W 吧，对吧？那再来看一下这个是这个是这个我们那时候暴跌的，我们那时候那新闻忘记我把它给关掉，那是那个第一银行就那时候不是也是一个暴跌的嘛，导致它暴跌的，对。那目前我个人觉得它也是跌到了。如果说这个数据是真的是最最最最早以前的话，差不多跌到它一开始上市的时候，好像在2012年附近，跌到这边附近，最低点了，它有一个点，
大概是2011年啊9月这个地方跌到一个点。那目前这个底是抄底，可以去抄底嘛，我个人觉得当然啊，如果说你直接抄底，当然就是一个很左侧的人。那如果说你要等那个技术陷阱，比如说也是一个 W 的话，那我觉得更好了。对啊，等这些底呢打结束了，成功了，感觉上好像也真的不会跌了，那再去抄底，反正目前就是完全左侧嘛，不然就是等待一个 W 的一个突破这样子。好，我们再来看下这个原油崩跌，那个摩根大通说，除非出现两大催化剂，否则恐见每桶40美元价位。那我是个人觉得说这是在恐吓啦，这是有点在恐吓，因为我们透过技术线型，大家看一下这个 WTI 嘛，我们来看一下 WTI 的一个技术线型。透过这个 WTI 大致上可以看到，这边其实是有一块支撑线，那他是说40块嘛，目前已经到 66.7。那之前跌的时候都没有什么人在讲，那他现在稍微往下去跌，稍微往下跌一点点而已，之前不过才70几嘛，那跌大概跌了跌 10% 左右，然后这边恐慌说有机会到40，我自己看技术线型，它可能就是到达大概63块这边会有一些支撑性的一些存在，那当然啊，跌破可能就有机会，但目前还没跌破之前，这个摩根大通感觉是寒寒的，我相信啊。我相信这个华尔街人不可能没有在看技术线型的，一定会看的、啊，一定会看、啊，所以这个感觉只是有点在恐吓大家说，赶快把你的股票相关的赶快卖一卖、你有在做多的赶快撤出去、因为老子要做多了，老子在这地方要做多了，那在发布之后呢，再慢慢去涨，砸到这个点、甚至来一个什么之类的，我们再跌破，再往下拉回、搞不好是一个潜在的机会了。因为看两个啊，这个是原油差价合约，也是差不多到这个 level， 这个是 64.7。那这个大概是 63.7， 差不多啦，差不多。就是看技术线型的话，你会发现说啊，你在这个情况下才去讲说到40，我觉得是有点故意恐吓的感觉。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东西，这个就不讲是什么摩哥，我们看到 FED 不升息的利多，反正这个是这个投顾投顾的。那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目前大盘的情况，也真的是假跌破在礼拜是假跌破，礼拜五往上走，对，所以说形成一个破底翻的感觉。对，那他还有看什么 KD 啊量啊什么，那我觉得量，我觉得见仁见智啊，你跌破的时候来个大量，我觉得很正常。你跌破反而没有什么量，那代表说这个支撑并不是重要的哦。那所以说我个人觉得说，这个不能把它当作是低档的承接量，对吧？因为它的量也没特别大，你看你跟前面的比也没有特别大，对不对？那你怎么不说这根跌下来是人家接，对不对？这根跌下来是人家接，那这边应该往上走，没有嘛，对不对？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个东西，我是想给大家看这张图而已啊，就看看就好，因为我自己有画图啊，也是涨得差不多。就是没有去看 KD 指标的话，你根本不会知道说，现在可能又有什么给自己一个很奇妙的一个信心这样子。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纳指，纳指在昨天晚上的表现如何？纳指，应该说在前一天啊，它是突破了嘛，大突破，所以说它有带动了整个台指往上走，因为它其实涨的这一根真的是蛮大的，涨了 2.57%。那台股有可能完全不动，我是觉得就是其实台湾的股市跟美国和费半其实这个纳指跟费半其实联动性真的是蛮大的，真的是蛮大的。你不要因为说礼拜四那时候礼拜四晚上的时候，欧洲又宣布他们要升息两码，所以说他们是下跌。那但是我觉得我们台湾跟着这个美国市场其实联动性蛮大，所以它往上走，走了真的是一大根，所以说不可能不跟。那你又说这个涨了2%多，但是好像也没有看到一个非常大涨的行情。对，所以说我觉得蛮奇怪。那目前呢，回撤了。我们那时候忘记在礼拜三、礼拜四礼拜四复盘的时候说这个位置嘛，应该说礼拜三的时候啦，回撤了。好啦，目前是测试成功的一个情况。对，那这个应该没什么特别，就是有机，我就说最大压力应该是在这里啊，128多这个点。如果说真的打到这个地方，来个重摔，会不会是造成这个台股向下真正修正的时候？我不晓得，当然它也很突破上去。对，因为市场在说嘛，不太升息什么之类的。好，但大家看一下礼拜五呢晚上的这个期货呢，跟着这个费半走的话完全不同调。我们这边给大家看一张图，大家看一下，费半是往上冲的，费半往上冲啊。那没有，抱歉，我这边有点稍微看错。好，这边没有，因为我看错，因为少看一天，对，少看一天，好，抱歉，因为我昨天没有讲嘛，所以说这是礼拜五这边啊，差不多啦，差不多，只是稍微的有一点向下去修正，然后待会再跟大家来说明哦，反正呢这个还好 ，OK， 那看一下这个标普就是稍微往下跌，这个没有什么，这个道琼也是，再看一下目前的美元指数，我自己个人的一个感受上是，就是我这边画给大家看哦，就是这个位置呢，如果说以一个平行线的观点来看的话，这个区域框起来位置是一个假突破，然后呢，它是下来上去，那下来上去之后下去的概率较大哦，就是我自己个人看到这样子的一个个，假如把它当做个股的话，我个人都觉得说它下去的几率是较大哦，这是美元指数，那也是之前呢比较久之前就已经画出了相趋势这样子。好，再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比特币哦，比特币真的是非常非常强势啊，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技术线型，我们用另外一张图看好了，因为这个我画的满的哦，我们给用另外一张图给大家看，大致上是这样子嘛，然后呢？这个这样子，底部这边就打了一个 W 嘛，
WD， 然后就往上冲了。那这边有没有用？我这边用一个台股这个裕泰给大家做一个说明。裕泰也是一模一样，裕泰一模一样。那大家看一下裕泰的部分，只是长得像这一根，那这边是直接突破，突破之后回撤。大家看比特币这里嘛，这个点超像的，对不对？然后突破，这边是它还有碰到啦，那这个裕泰是直接往上冲，爆冲，爆冲这个点，回撤再往上拉。所以比特币的，如果说目前你对它还有兴趣的话，当然就是等到它回撤，大概25200这个 level 再去看。对，那我们还是主要用四个小时去看。当然它有可能这边往上走，往上喷，然后都没有机会让你接，但终究啦喷到一个点它还是会回来。那只是说现在你去不管去做空做多，我个人都觉得非常危险。我非常，因为我觉得主要用四个小时去看，我比较清楚。目前是短线上面呢，你去做空呢，搞不好就持续往上被嘎因为它是这是一个强势股嘛，对吧、啊？所以这个目前看线的话，感觉上币圈的牛市应该回归了之前这边低阶的也在慢慢 DCA 的这个定投的人应该是表现应该都不错。对，那当然啦、啊，那个山寨币的部分，我自己个人觉得还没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往上走。那这个以太币这个就不用说了。那山寨币呢？超多，如果说你有看昨天的直播的话，超多是底部打个 W， 然后就可以加上去。就像这个 Matic， 然后 ADA， 然后 Doggy， 反正那些我都是有去，都是一模一样，都是 WD， 一模一样都是 WD 这样子。然后我们稍微看一下在韩国股市，因为我作为这个线的一个更改，那时候画这个区域嘛，然后在这地方是破线之后拉回，又再往上破。那目前看起来应该是回归到这个位置啊，回归到这里这个位置。所以我个人觉得呢，它就是重新又回归到这个地方做一个区间的整理，区间的整理这样子。对，目前的看法是这样。好，那柜买指数就没什么特别，而在我们礼拜一的时候重度杀下去的下，也杀出这个下影线之后，基本上都没有跌。所以你要做个股的部分，我觉得看上柜指数这边的上柜的个股，我觉得表现呢应该都还不错，就比较没有那种上市，像刚刚讲的超多东西，超多指数都破线那个就比较难去做。好了，我们这边大概讲了20分钟，我们就来看个股啊。那今天呢也是打算录个两部这样子。OK， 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这是期货部分，那期货部分呢，目前有一些小小的心得，就是说，如果说礼拜一开盘开在大概15370之上，那应该是比较有机会再往上去走哦。那因为昨天晚上看到很明显是有点不太同调了就是说这个地方压下来的瞬间压下来，然后在往上要抽上去的时候，又一个上影线又打下来的位置，这个位置是有点刻意把筹码集中在这个地方，这边去做空，这边去做多哦，就主力我不知道他为什么压这个地方，那可能他想要一个更大的空间吧，或者说这边是他低阶。然后礼拜一早上跳空开高在15370以上的话，那整体行情应该表现的是再次往上去推。我个人想法是这样子。对，那目前就差不多。好，那我们就来讲这个个股啊。个股部分呢，好像有两档，嘉麟跟金晶科昨天晚上直播好像讲过，所以我应该会简短去讲。对，那我们就从这个连城呢看到这个铺陈。好，我们就来看吧。把一些东西关掉。OK， 那我们才是切成一个小时。OK， 那连城的部分呢？它终于回归到这个，还不错啦，还不错。它礼拜四砸盘砸下来，但是它是有手，所以礼拜五稍微往上去抽。对，那它是回归到它这个大支撑回归到大支撑这个你有去看直播的话，应该非常的明白我在说什么。这个把它当作是头肩底的支撑，这个支撑是蛮重要的，蛮重要的。所以说目前呢，它的原来的形状是要走一个上升三角形。结果呢，崩跌下来呢，来到支撑反弹，所以个人觉得目前看法是这个位置确实是不错，那可能将来有机会是走这样的区间盘，那区间盘也可以做卖出嘛，拉上去到最高点去卖。当然呢，就是这两层，我个人都觉得是我圈起来的这两层比较有机会。对，那这档我也忘记是，这不知道什么时候抓进来，对，我们还要保存。那这个算是上市的其他，你看。崩得很扯吧，崩得很扯。我们看它上市的其他指数，这一个在这里。所以说上你这些你是要略过啦，跳过啦，不然真的是蛮危险。你自己看礼拜四破了嘛，那礼拜五也没有站回去，所以这个位置就蛮明显的。而且如果说以下单趋势线这样突破这一层，然后它这里把它看作成是一个空间的话，那 363.23 这地方就跌破了嘛。那跌破之后，如果说它没有办法再站回去的话，我没办法站回去的话，基本上就是有机会慢慢去跌到这个地方来，所以说它还有机会有的跌有的跌这样子。对，那是我自己个人的想法。那你说这个指数对于个股到底有没有完全的有效？我觉得不一定不一定。但是看着我再给大家看一个案例有提到跟大家讲一下，大家看一下这是上柜的光电
它不是在这个地方啊一直卡住，我们有一个明显的破线，那它的这个主要的就是看元态嘛，对不对、啊、主要是看元态，那元态是卡在这边嘛，所以说它们两个是相辅相成的一个关系啊，对吧。好，那这个地方破线，那基本上好像因为我不知道它占的市值到底有多大，占这个指数占多大，反正它在其实在3月13号就已经破了啦，3月13号就已经破线了。哦，这一根其实就已经破了，应该说比较明确的当然是这一根，因为它这一根有下影线嘛，我比较难判断。那比较可以判断是这一根破线的。那它目前呢，我看一下它有机会往哪个地方去串哦。个人是觉得，我觉得应该是大概白色线这附近，然后我刚刚重新画一下这下降区间，发现说，哎，我之前画的下降区间感觉不太正确。你看这个好像比较正确一点，一二三四，我这样下来，我觉得比较正确一点。然后这个空间，我个人觉得应该是一个假突破啦，然后往下弯、哦、因为我比较可以得知的是，这个区域跟这个区域的这几根 K 棒是来满足下降区间被打下去，它不是一个真正的承压互换、哦、它一个承压互换是在这个点。对，那所以说我个人觉得啊，既然它已经礼拜五就直接砸下来，其实快砸到。大概白色这个线，大家可以观察看看，但也不一定准啊，所以参考看就好。好，我们看看联电哦，联电其实在这几天的表现其实真的都不错，就是没有被大盘影响到很多。那其实这一档我不太知道它的撑压在哪，因为它整个线图也是很乱的、啊，它整个线图我个人觉得是还蛮乱的、哦、那它之前其实就是这个地方突破，这边是一个位置啊，我忘记那时候有没有问，反正呢这个地方一个区间的突破嘛，这里测试一次。两次就往上拉，那它现在你看、哦、缺口在这里嘛，它一个大缺口是在这个大概这个58块这个位置啊，那这个压力线我也不确定到底正不正确，但是目前看它反压了一次和两次、哦、礼拜五就算好像还不错，但是还是没有过去，所以目前我们这档我没办法一个明确说到底是在哪里，只是说大致上能够画出一个小格局这样子。好，那我们嘉玲昨天有讲过，然后呢这个在之前复盘还有复盘有讲过，所以理论上那时候一个不错的入场点应该在这里。那时候在复盘的时候，我忘记是在哪一天，我这边看一下、喔，在3月6号吧。哦，那三月十哦，对我3月10号的这个会员股是有把它抓进去的、啊，我自己个人的会员股，3月10号。所以如果说你有在13、14去进场的话，那现在就拉上来，因为有时候讲太多，那我个人也会忘记。又是丢一大堆啦，所以如果说是有做进场的会员的话，应该是能够拉出 13.5% 最高的话，最高的话，所以现在已经稍微错过了，那就等待下一个机会吧。 OK， 我们看金星科，金星科是在昨天直播，然后稍微把整个图都改过，那改过之后就发现说，这个区域是一个假突破，那上面这边还有一条线、啊、上面这条线是前面的压力线，所以说我个人都觉得说前面这个地方其实压力也是满，我看一下这个线，对，它也没有碰到，感觉好像也不是这里吧，所以我不确定这个线到底有没有压力。对，所以目前的感受，要么就这个地方去支撑嘛，就支撑去低阶，或是说这个高点去追抓一个突破。我个人想法、哦、有可能震荡会蛮大的，也说不定。OK， 那看一下智茂，那智茂之前就讲，我说它是一个上升格局，然后上升格局中的小格局，三角收敛小格局。那它做什么？其他电子。那它的这个其他电子的话，我看是还没有跌破了。再来看一眼，因为有时候它市值如果没有占到很大的话，或者说它没占，对啊，其他电子目前这个还没跌破了、但是它个股先跌破了。那我个人觉得它已经破底了，破底了。那就不要去期待说它会完成一个假突破哦，不是假突破了，这个假的跌破，然后翻上来。哦，不要这样去思考哦，你要思考是它跌破这一层了，你要去做停损。停损之后等待这个价格，或者说停损之后等待它再翻回去，你再去执行做多的这个计划，我个人会觉得比较好。对，因为它可能跌破之后呢，就开始往下窜，哦，窜到这个点，哦，这个我相信没有几个人受得了，对吧？那我个人是先看白色这条线，那整个格局还是向上，不建议做空哦。但就是说，做多也要低阶啦。那大家看一下这个，我们把它标起来，这个是我们算是会员个股，然后在这个位置是第一次讲的入场点，再来呢第二次讲的入场点就是在这个区域啊，哦，这个区域，那目前涨上去，所以不建议去追了啦，
哦，这不建议追，就是目前是上升格局，就沿着去看。那中间这边其实就比较难做操作，你没有去低阶的话，你下面现在要来做这边的操作，我个人觉得非常困难。哦，好，我们看这一档，这也是很早以前的会员个股啊，那它是有很完美的满足了整段，哦，整段涨幅28%，对，那时候忘记几月几号讲，2月22号讲的。在这一天讲，那这一天如果有去做进场的话，才有了哦，才有了。那目前已经底支撑到了嘛，哦，支撑这边突破了，然后压力也到了，所以现在呢，就是留给他自己慢慢发挥。我不晓得他会怎么走啊，哦，反正呢，反正这个也不是现在才去做进场，都晚了啦，哦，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尾影。嗯，尾影的部分之前有去更改过它的支撑，然后支撑线把它后来移到这个缺口的部分哦。那忘记什么时候讲，应该是这个缺口形成的时候我才讲哦，不是我一开始就看懂的，我不是一开始看懂，所以我看一下哦，我觉得这边把它画掉，这个相曲线我觉得应该没什么用，这样子。然后，嗯，我觉得它目前比较难操作，因为你可以考虑啊，这个或这个啦，那。这个已经是做突破了啊，这个是左侧去低阶啊，因为有可能这边继续横盘，横一个月、横两个月都有可能，那最后跌破也有可能。对，所以说，嗯，目前哎就是这样的想法，目前这样想法，它没有到非常强势，但也不能去做空了，对吧？这算是一个趋于中间值盘整的一个概念。那我看一下，讲到普城，这部比较多。OK， 那看一下这是深瑞哦，深瑞之前呢，在这边抓了一个算是破底翻啦，破底翻，然后拉回去，拉回去之后呢，之后一根跌破哦，这跌破，那对这条线应该贴回去，这个主力感觉上他是看着这条线在做操作的，哦，感觉上他这个线跌破，他就很有攻势一起往下砸，对，所以说应该是这样去看，做一个这样小小的一个位置，这样子吧，对，然后去跌，那目前的话，我个人就。嗯，三曲线都先不要画好了。我觉得画三感觉比较合理一点，所以个人会觉得说有慢慢去回调到下面，或者形成破底翻，再看吧。目前这个区块应该是已经稍微看起来是被人家出货了，所以我觉得去整个呢压下去低阶再说了吧，对吧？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台剧哦，那。台剧的部分呢，在很早以前哦，这个是我们的会员股在这里啊。不过我是相信，应该是没有人可以拿到现在啊，除非说你是放着不看的，不然这个上涨的过程也太多诱惑了。那时候讲的地方在这里，然后后来讲一次是在这里，是在这礼拜三讲，因为觉得它好像横盘横得很厉害，所以说在这天讲。基本上礼拜四有跌下来，但是也没有跌到蓝色线的支撑，所以我是觉得这一波这里应该是没有人可以。进得到，除非说你是有一个策略性的去金字塔式的买法才有机会。那他也是直接上来哦，打到了压力线哦。这个在对哦，在昨天好像有讲过哦，在昨天有讲过，所以打到压力线应该就要先做出场。那不然的话，我个人觉得有时候啦，你就慢慢走嘛，慢慢走。哎，突然有假设你走在路上嘛，那走得好好，突然隔壁呢不认识人给你一巴掌，你会不会生气？会吧？啊、这个就像突然给你一巴掌那种感觉一样，就是他突然暴冲啦。它的这个波动率直接往上走，那大致上成功就上去嘛，啊失败的话，就会有可能会造成崩跌，所以搞不好它这一根拉涨了，后面会呈现一个崩跌的一个结局，所以在接下来的话，到达支撑我应该都不会去看了，我、哦、到达支撑不会去看，因为我觉得可能就是被出货了。它如果说下来的话，是当然被出货，所以说这种呢上去的话，你就要持续上去，我、哦、就回到我们刚刚说，如果说你在走在路上，忽然有人打你。那是不是直接把你打死就好了？那对不对？就是把你打成重伤去住医院哦，那你就不会还击嘛？类似的感觉，只是他必须这边要再上去一层，不然的话你去反击，哎，你就掉下来嘛，对不对？所以个人就觉得说，就是这样一个想法，掉下来就不要再去看了。OK， 我们看一下这个中电哦，这个中电的部分的话，看的压力支撑是看到这个地方啦，然后所以说大家自己参考看哦。如果说有机会是有机会啦，那。嗯，这个地方应该是一个支撑，对，那再来的话支撑在这里，目前是这样看，对，这边这一层没有很确定的，这一层也不是说很确定，但看起来目前有一些经过这样的测试，哦，有可能会跌下来这边做盘整，再拉上去也有可能，所以目前这一档的部分应该是有一些潜在的机会，哦，潜在机会，对，好，那哎还有一档，我们还有普城哦。OK， 那普城的部分之前是直接抓向了这个点，
哦，这个点是一个突破点，哦，突破点。然后后来呢，哦，往下砸盘，往下砸盘了。那看一下吧。如果说啦，哦，这个地方是能够有一个上升趋势线去做支撑的话，我个人觉得说我可能还是潜在的机会，哦。那如果说它也跌破的话，那就跟它 say goodbye。目前看起来是还有机会再翻回去啊，但是这个是比较偏属于给，哦，原来就已经有做单的人去观察的。如果说你没有做单的人呢，哦，你当然也可以，但是就是跌破这条线，注意 哦，跌破哦，可能盘中跌破就直接散了哦，盘中跌破可能就直接散了。我个人觉得说比较安全一点啊，那当然如果说它当天的跌幅没有当大，那可以让它慢慢看到收盘的话，那当然最好。但有时候没办法，有时候一跌是直接这样灌一根下来，对，所以说这个部分的话，我个人觉得是看着这上升趋势线，然后目前是还有机会去往上走，但是如果说跌破的话，跌破这个上升趋势线应该就拜拜了，哦，应该回归到这个地方来了，哦，回归到这个地方来了，对。好，那这我目前的看法。OK， 那我们这一部影片到这边，因为讲的比较多，因为我主要是想把那个没有讲没有封面的那个部分呢，就控制在12档这样子。那待会就是应该待会再会来录，或是晚点或明天，好，那看什么时候发吧。好，那就先这样吧，谢谢大家，拜拜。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接下来会不定期更新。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请订阅及分享。再次感谢大家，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